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6月10号，这一期我们继续聊聊中东，聊聊波斯，聊聊伊朗局势。今天是美国和以色列对伊朗进行混合纠正的第103天，也是哈梅内伊悟道成仙的第103天，同时也是哈梅内尔穆杰塔巴人间蒸发音信全无的第103天，同时也是网传穆杰塔巴悟道成仙的第2天。就在今天，这个波斯的局势又发生了戏剧性的变化，真的是一波三折啊，一波未平，一波又起。特朗普前面按下了以色列这个葫芦，后面又起了自己这个瓢，这按下葫芦起了瓢啊。通过今天这媒体报道，我现在对朗子倒是有那么一点敬佩、敬仰之情，同时也有一些同情。当然不是说对毛拉政权同情，我只是对朗子目前的这个遭遇还有他的行为有那么一点点敬佩对他的遭遇也有一些同情。为什么这么说呢？首先，大家众所周知，就在前2天，这个以色列跟伊朗又开始打起来了，停火2个月以后又开始互相轰炸。伊朗的报复那是场面相当壮烈，但是效果不太好说。以色列的打击那是拳拳到肉，有名有姓的高官，伊朗的高官又走了好几个，伊朗的电厂、伊朗的防空设施、雷达、军事设施，好几个城市遭到了空军的导弹的打击。特朗普给内塔尼亚胡打电话，让他暂停这次袭击，说你别捣乱了，我跟伊朗谅解备忘录马上就要达成了，你别跟这儿捣乱。那以色列说，只要伊朗不打我，我就不打他了。伊朗说，只要以色列不打黎巴嫩真主党，我就不打他了。所以说你看，总之脆弱的停火是吧？以色列给了特朗普面子，暂停袭击，那伊朗也就顺坡下驴，也不袭击了。眼看着中东好像局势又平静了，结果又发生了，就不出意外，意外又来了。特朗普在看男子职业篮球联赛总决赛，看完比赛之后，有记者就采访他，说听说在霍尔木兹海峡附近，美军一架阿帕奇直升机被人揍下来了。特朗普证实了这件事，但是特朗普反复强调说，一个是飞行员没事，2个飞行员都被这个得救了。第二个，这个飞机到底是怎么下来的还不知道。也就是说，特朗普这个时候接受记者采访的时候，他还说这个武装直升机阿帕奇是怎么下来的不太清楚，正在调查之中。给我们正常人的反应，那你在霍尔木兹海峡掉下来，那肯定是朗子揍的，还有什么好说的吗？但是特朗普多多少少还有那么一点，他想大事化小，小事化了，是吧？因为特朗普毕竟夸下海口了，你朗子要是给美军造成人员伤亡，那必须要重开战火。但是你要把美军的资产给打下来，那也不行。美军的飞机是你想揍就能揍的吗？按照正常逻辑那特朗普肯定当时就发飙，但是没有。特朗普这个时候很冷静，说这个飞机怎么下来的还要调查，那多少这个事还有缓。那调查的结果是不是到底是机械故障还是误击，甚至被科威特或者是阿联酋的导弹给他揍下来都有可能。但是没过多长时间，特朗普就在社交媒体发文了，正式宣布，他说我刚刚得到我们伟大军方的通报，昨晚伊朗人在霍尔木兹海峡上空巡逻时击落了我们一架高度先进的阿帕奇直升机，机上共有2名飞行员，2人均安全无恙，没有受伤。不过特朗普也加了一句，他说尽管如此美国必须对这次袭击做出必要的回应。这就是我为什么这个现在对朗子有了一丝敬佩之情。为啥？你看这个朗子虽然被美乙按在地上摩擦，已经揍得鼻青脸肿，但是人家虽然嘴炮是吧，各种强硬，他还真不光是嘴炮，人家还真动手，先把周边的王爷国给打一遍，打遍王爷国没有敌手，炸了沙特，沙特不吱声，炸了巴林，巴林也不敢反击，炸了科威特，科威特也不敢咋地，周边的王爷国都被他打一遍。朗子觉得还不行，不刺激，对吧？以色列不是猖狂吗？中东小霸王吗？中东扫黑组，我也把你一把打了。所以人家冲着以色列北部发射了30枚导弹，先打了再说。打了以色列之后，虽然招致以色列一顿老拳，又摁在地上一顿摩擦，但是人家不在乎，都说美国不能打。那么这次连美军一把打了，你看这个刚从地上爬起来，又义无反顾的把导弹对准了美军的阿帕奇直升机。所以说这个精神咱还真得给他竖个大拇指，这简直就打不死的小强，就谁厉害我就找谁。
这不是有点像那个平头哥吗？特朗普说了，阿巴吉是你伊朗打下来的，所以我对伊朗有那么一点敬佩之情呢。但是同时我也对伊朗很同情。为什么同情呢？这伊朗人他不承认这阿巴吉是他打的，伊朗人说这他妈是你美国找借口想揍我。首先，伊朗的副外长否认故意击落美直升机，但称紧张局势下可能意外发生。伊朗副外长向半岛电视台明确否认德黑兰是美军阿帕奇直升机在霍尔木兹海峡遇袭的幕后黑手，但补充说，鉴于当前局势高度紧张，此类事件可能无意发生。美方此前称是一架单向攻击无人机击落了直升机，美军公布是伊朗人不是导弹，是无人机击落了这个架阿帕奇直升机。伊朗人断然否认，这是伊朗的副外长说，他说不是我打的。当地时间6月10号凌晨，今天，伊朗国家媒体援引伊朗军方消息人士报道称，过去24小时内，伊朗未在霍尔木兹海峡开展任何进攻性空中军事行动。什么意思啊？这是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说的，说我们在24小时之内在霍尔木兹海峡就没有开展军事行动，那怎么可能把美军的阿帕奇直升机给打下来了呢？报道说，如果美方以阿帕奇直升机坠毁为借口重启敌对行动，伊朗将予以决定性的回应。好了，特朗普说，伟大的美军说了，我们的阿帕奇直升机是伊朗人揍下来的，所以我们必须要予以回应，那就是小锤头又举起来了，准备要锤击这个毛拉政权。结果人家毛拉政权不承认，说你这飞机不是我打的。所以我就一方面我也佩服这个毛拉呀，谁都打；一方面我也同情这个保不齐又是做局，或许毛拉也很冤，你这阿帕奇真的不是我打的。假设如果阿帕奇真的是毛拉蓄意把它打下来，那他一定是宣传。你想，仗打到现在103天，真正的美国这个飞机被伊朗人打下来很少，好像才1架还是2架，怎么打下来还不知道。F-15打下1架，还有1架是吧？是怎么击落的？被伊朗人打下来。那这个阿帕奇如果是伊朗人打下来，那他肯定得宣传，对不对？而且你特朗普自己承认是伊朗打的，总比那个什么革命卫队打这个林肯号航母要强得多吧？天天说航母被击沉摧毁，击退1000海里，人家美国人也不承认。这回你看阿帕奇直升机被打下来了，美国人承认了，特朗普都承认了是伊朗人打的。那伊朗人应该借这个机会肯定要宣传，美帝是可以战胜的，美帝不可怕呀。那为什么这次朗子他坚决不承认？所以我想恐怕也是不得已，他也有苦衷。要么阿帕奇确实是无意中不知道怎么把他打下来了，碰巧也就是伊朗人他没打算把美国的飞机打下来，他就这么蹭；要么又跳进别人挖的坑。所以我对朗子毛拉政权卫队有那么一点同情，以及又掉进要么是以色列人挖的坑，要么就是美国挖的坑。也就是伊朗人无人机啊，他本来是打不着那阿帕奇的，结果不知道怎么着他就打中了。这玩意你是有哪种可能？所以朗子觉得自己冤，我就没瞄着那个阿帕奇，他怎么就打中阿帕奇了？那特朗普既然说了给予必要的回应，那不是开玩笑的，那回应这个回应也够伊朗喝一壶的。首先啊，是美国众议院的议长，他自己在媒体上说，在白宫战情时参与伊朗空袭决策，说防御性打击已开始。美国众议院的议长约翰逊透露，他刚刚在白宫战情时与总统、副总统以及军方高层会商伊朗问题，离开时针对伊朗的有限成比例防御性打击已启动，目标是雷达和指挥控制设施。约翰逊称，行动因伊朗袭击美方资产和人员而起，虽遗憾但很有必要。美国阿克西奥斯新闻网站记者巴拉克·拉维德援引消息人士的话报道说，美国攻击了伊朗霍尔木兹海峡地区的防空系统和雷达。早些时候，美国中央司令部称，美军已开始打击伊朗，报复其对阿帕奇直升机的攻击。这个新华社报道说，美军报复性打击伊朗，伊朗南部多地传出爆炸声。美军中央司令部9日在社交媒体发文称，美军当天对伊朗实施打击，以回应美军一架阿帕奇武装直升机被伊朗击落事件。伊朗媒体随后报道说，伊朗南部霍尔木兹干省多地传出爆炸声，也就是伊朗也确认了自己挨揍了。
美军中央司令部说，美军于美东时间9日下午5时开始对伊朗实施自卫性打击，并称此次行动是对伊朗无端攻击行径的适度回应。不过，美军没有进一步说明对伊朗实施打击的具体细节，也就是打了伊朗什么地方，中央司令部他没有公布。但是伊朗人家公布了哪些地方被炸了，哪些地方传出了爆炸声。这个美方发文后不久，伊朗塔斯尼姆通讯社报道，伊朗的霍尔木兹干省东部地区，包括西里克、米纳普等地传出爆炸声，爆炸确切地点尚不清楚。当地消息人士称，该省部分地区有防空活动。这个伊朗的最大岛屿叫格什姆岛也遭到美军的打击。那么根据媒体报道，美军这次炸的肯定是阿巴斯港、西里克、米普纳和格什姆岛上面的防空系统、防空阵地、军事设施。但是根据伊朗方面说法，说伊朗有2个输水的厂，就自来水厂，就海水淡化厂遭到打击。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6月10号发表声明说，好战的美国政权以虚假借口袭击了伊朗贾斯克、西里克和格什姆岛等多个地点，导致西里克一座电信塔受损，2个输水设施遭破坏。为回应敌人邪恶行径，革命卫队海军于6月10日凌晨2点30分，也就是北京时间今天早上7点，对位于巴林的美军第5舰队发动了无人机袭击，冲突仍在继续，也就是这个仗还没打完。伊朗武装力量正在回击敌人的侵略，如果此类行径继续，伊朗将采取更加严厉的回应。不过，伊朗人都是承认他们击落了美军一架死神无人机。当地时间今天6月10号凌晨，伊朗伊斯兰革命卫队宣布，在霍尔木兹海峡持续进行的空战中，一架试图从波斯湾北部接近伊朗并介入战斗的美军 MQ-9 死神无人机，在布什尔省贾姆市上空被伊朗防空部队击落并摧毁。所以到现在为止，这个美国的阿帕奇无人机到底是怎么回事？现在众说纷纭，人朗子不承认，特朗普说就是你伊朗干的。所以我们有理由怀疑，这个以色列和美国多多少少还有点这种，就像咱们战争刚开始的时候一样说的，就是猫捉老鼠的游戏，无非就是找个借口而已。你看，从这个应该5月13号、4月13号，双方进行谈判停火到现在，伊朗他现在有很多军事资产，以前因为遭到美军和以色列轰炸，这转移到地下藏起来了。那现在经过这2个月，人家又开始恢复，有的地方已经恢复的七七八八了，雷达又架起来了，防空阵地又搞起来了。这个很多地下被掩埋的导弹、地下武器库，现在都在重修，是吧？把那埋在地下的导弹一个找出来了。趁这机会，以色列先找一借口，先过去炸一波；美国人又找一借口，我也去炸一波。这不就找个合理的借口，把他那些暴露的军事资产再炸一遍？这个朗子，所以说我对朗子表示同情的，吃了个大亏。美国人倒简单，反正我一个阿帕奇直升机被你炸了，那咱得报复。所以在霍尔木兹海峡附近雷达、防空设施予以摧毁，找了合理的借口。所以说朗子革命卫队又吃了个哑巴亏。前2天以色列揍的这个种还没消。塔斯尼姆通讯社报道，伊朗防空部队成员赛义德·巴赫曼、侯赛尼和阿里雷扎·阿比里在昨天遭以色列空袭身亡。这是塔斯尼姆通讯社报道的，说伊朗的空军部队有2名成员被以色列人给斩首了，打死了，但是他没有说官职。如果是普通的小兵，那这个塔斯尼姆通讯社也不会报道的。实际上炸死这2个人是伊朗伊斯兰卫队空军方面的重要人物，一个是副司令。尽管美国总统特朗普一再说美国与伊朗的谈判已进入最后关头，将在2到3天内达成协议。这个特朗普他还说，他无法责怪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报复伊朗。前2天的特朗普和内塔尼亚胡通话充满了火药味，说不是我的，你遭到全世界的遗弃，全世界人越来越讨厌你，不是我，你已经坐牢了等等。你要再一意孤行，那你们以色列就准备独自面对伊朗，大概这意思。昨天特朗普接受媒体采访时，他又缓和了，说我没有办法责怪以色列总统内塔尼亚胡报复伊朗。为啥呢？你看我马上也要报复伊朗了。
也就是说，那个同病相怜，我将心比心，我也能理解内塔尼亚胡他的想法。特朗普表示，就伊朗和以色列问题，现在他们都通过我同意停止攻击，并打算再互相停火1周左右。特朗普还指出，我们一项非常好的协议已经到了最后阶段，该协议将以某种方式和形式禁止核武器等海峡立即开放，一旦签署，海峡将立即开放，这可能只要2-3天。特朗普还说，在此之前，美军继续对伊朗进行封锁。一名美国官员表示，美方认为美国对伊朗发动的打击行动不会干扰旨在结束与伊朗战争的谈判进程。该官员称，此次美军打击旨在向伊朗发出警告信号。而伊朗的官员说，武装部队已做好相应对任何侵略的准备。伊朗议会国家安全与外交政策委员会发言人雷扎伊表示，伊朗武装部队已达到最高战斗和防御准备状态，受损情况已得到修复。他还称，伊朗武装部队已做好最高级别应对任何侵略的准备。这是美国强加给伊朗的战争，伊朗人可没打你的阿帕奇，是美国人找的借口。特朗普说，我认为做出回应非常重要。伊朗击落了一架直升机，而我们正在进行回应。我一直相信要以强硬方式回应。我们原本有一项非常好的协议，而且很可能仍然会有。这次行动是对他们击落我们直升机的回应。我认为回应应该非常强硬，非常有力。而这次行动正是如此。但是这个美国的媒体CNN可没有惯着特朗普，这个CNN再一次揭了特朗普的老底，哪壶不开提哪壶，哪个尴尬就聊什么。据CNN统计说，特朗普37次表态美伊将达成协议。美国有线电视新闻网针对特朗普有关美国中东外交政策的公开言论展开详尽统计分析。记者测算得出，这位美国领导人已公开宣称37次称华盛顿距离与伊朗伊斯兰共和国敲定一份重大协议仅有一步之遥。该媒体梳理的时间线显示，特朗普最早于3月23日提出筹备与德黑兰达成历史性协议的说法。自此之后，他频繁在新闻发布会、选民宣讲活动以及官方采访中重复这套说辞，可见白宫始终在推行这套媒体宣传口径。他最近一次做出相关表态是本周一，总统宣称美国将对伊朗取得全面胜利，并向国际社会保证，美伊双方会在未来2周内敲定协议。这个 CNN 政治评论员分析，在没有出具实际外交文件的情况下，反复给出这类时间节点，首要目的是面向国内民众造势，稳定经济指标。其中也包含稳定国际能源价格。这个 CNN 那对特朗普那是各种讽刺啊！我倒是觉得特朗普应该还是收着点的，比较收敛的。你为什么3月23号到现在快3个月了，80天过去了，特朗普只说了37次赢，这个频率不算高。特朗普这种性格，一天说3次赢才正常，早中晚各1次。完了之后，那80天那就240次。所以说，按照特朗普这个性格，到现在公开宣称240次赢才是正常的，所以说他只宣称了37次啊，说明他还是比较收敛的。所以看来看去，我感觉最近这一段时间，这个朗子又是白忙了，朗子又挨揍了。为啥白忙？也就是他就趁着这个停火啊，人朗子开始把过去炸得稀巴烂的那东西再拾到，又花了不少精力，要巩固国防啊，那导弹也从地下城里整出来，防空阵地、雷达也修好，没少花钱。朗子本来就缺钱，很有可能通过铁路从某些国家倒了一些部件过来，或者从海上是吧？从正义联盟大哥那儿好歹搞点部件过来，搞点武器，搞点至少零部件修，钱没少花。这边刚修这个七七八八，那边以色列人就找个借口把它炸了。这边美国一看，特朗普一看，咱也不能怂，对吧？这霍尔木兹海峡附近的咱也给它炸一遍吧。你看看像不像俄罗斯那边刚把炼油厂修好，这边乌克兰的无人机又来了。等他火扑灭了，吭哧修了半个月，修好了之后正准备炼油，无人机又来了，不就这么个事吗？所以你朗子有钱修你就慢慢修，反正人家隔一段时间，美国和以色列就找一借口来炸一遍，炸完之后还说不影响谈判，接着谈，不影响停火，你说这不气人吗？
你这种消耗，朗子他受得了吗？所以我对朗子心痛30秒。不过朗子虽然被梅姨按在地上摩擦，胳膊折了袖里藏，但是这朗子的语气还是不小的，继续说大话。首先是伊朗外交部长阿拉格齐10号他在社交媒体发文，公开说了，如果你美国人害怕打，怕挨揍，其实很简单，你只要撤出中东就行了，你就不会挨揍。你说这话听的，这个阿拉格齐说，伊朗武装力量绝不会对任何攻击或威胁置之不理，并警告美国说，若想要安全，就撤出我们这个地区。也就是你美国你要害怕挨揍，你离得远一点，我不就不揍你了吗？你看看这朗子还是很硬气的。不光朗子很硬气，根据俄罗斯的国际新闻通讯社报道，朗子这个说法，那有一股浓浓的传武的味道。为什么这么说？大家听一下。俄罗斯的国际新闻通讯社报道说，伊朗高官称，美国尚未意识到已被打败，也给我感觉好像美国你中了7伤拳，你自己不知道。就美国已经被打败了，他自己居然不知道。这是伊朗高官说的。哪个高官呢？周一，伊朗议会国家安全委员会主席伊布拉辛·阿齐兹在接受采访时表示，美国人必须承认他们已经失败。这叫什么事呢？美国人到现在都不承认自己失败了，是因为他失败他不知道。这有点像是传武是吧？你已经受伤了，你自己不知道，你顶多能活100年，看你这样子活80年的够呛。你以为你已经中了内伤了，你自己没感觉到，那不就这意思吗？怎么来了一股浓浓的传武风呢？或者是换种说法，这个传武风是不是从朗子这6000年文明中进化而来的呢？所以伊朗的外长阿拉格齐说，你美国要是怕挨揍，最好离我们远一点。这个也不像是吹牛是吧？人家树高莫用。这个朗子他一边吹牛，他一边他也递出橄榄枝。这个同样还是个阿齐兹，他在接受采访时说，原则上伊朗并不排斥与美国推进和谈，也就是我们伊朗不反对跟美国人谈判，但美国必须改变目前的行事方式，拿出诚意。阿齐兹说，以美双方在伊朗核计划、浓缩铀等主要问题上仍存在分歧，双方之间缺乏信任。此外，美国最初承诺即刻解冻伊朗被冻结资产，但时至今日，伊朗仍未看到美方有兑现承诺的动向，不仅没有兑现解冻伊朗的资产给伊朗送一笔钱，反而跟以色列人一起把伊朗又炸一遍。你说又耗了多少钱吧？所以说，你知道特朗普和内塔尼亚胡这俩人到底是干啥？是不是在唱双簧？你方炸完，我再炸，不就这意思吗？前面还拦着以色列的不让人炸，你说你别打了，没过24小时自己又来炸一遍，你这让朗子找谁说理去？所以这个朗子是哑巴吃黄连，有苦说不出。朗子心里苦，就感觉自己上套了，掉别人挖的坑里面了，但是又说不出来。你说这种痛苦谁能理解？但被问及以美两国最终是否有可能达成和平协议时，阿齐兹说，答案取决于美方后续实际行动。最后我们再看看以色列人什么态度。特朗普给内塔尼亚胡打电话，威胁内塔尼亚胡说，你要再一意孤行，那你以后你一个人，以色列一个人对抗伊朗。特朗普还说了，中东5个王爷国给特朗普打电话，要求特朗普给内塔尼亚胡打电话，向内塔尼亚胡施压，不能再打伊朗了。根据以色列媒体报道说，以色列总理内塔尼亚胡向内阁表示，以色列可能需要在没有美国支持的情况下对抗伊朗，即便这意味着要面临武器限制和日益加剧的国际孤立。内塔尼亚胡补充说，尽管以色列考虑希望避免这种情况，但必要时他已做好独自行动的准备。以色列国防军参谋长扎米尔对拟议的核协议采取了更为强硬的立场。他表示，根据目前的条款，几乎所有正在审议的协议，从以色列的角度来看都是不利的。简单点说，就是以色列人家已经是王八吃秤砣，铁了心了，不把这个朗子搞明白，他是不会罢休的。所以中东的局势大家应该能预计得到，想结束还早。说来说去，这一回合朗子又被人算计了。老是这么整，朗子还能扛多长时间呢？我们拭目以待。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